我也很希望它换回蓝色小鸟啊，蓝色小鸟可爱多了，为什么要是 X 呢？你知道，每次开 X 都很像有一种，就是我在打开什么非法软体的感觉。你还没有更新，所以 icon 还是蓝色小鸟。可是没有更新的话，现在会有一些功能不能用啊。对，会有一些功能不能用啊，所以还是得要更新比较好。我觉得也不太需要坚持了啦，反正这就是商业嘛，商业不就是这样，不太需要去坚持让自己的鸟活着。等一下，好，没事。